冬季海边的餐厅还会有人吃饭吗？那么室内温度又是多少度呢？菜品是否会像夏天一样丰富多样呢？Hello， 大家好，我是尊盛传媒的小胖，有好多粉丝家人呢，这个和小胖就是聊天哈，交流一下，就是说呢，离咱们海边近的这种楼盘哈，冬天呢业主多不多？好，入住率怎么样？然后呢，餐厅是否会像夏天一样正常的一个营业？好，再就是呢，餐厅的温度是不是会因为咱们业主少一些之后这个也不开空调然后呢，包括一些菜品呢，是不是会少了一些？那么今天小胖带这几个问题带大家就详细的了解一下咱们荣成海景阁的业主餐厅。好，来，咱们出发看一下。今天呢是23年的12月19号，带大家看一下哈。这块呢是海景阁的业主餐厅，看看吃饭的人呢还是比较多的，而且呢，咱们这个餐厅特别的暖和哈。大家呢可以看一下咱们这个业主穿的呢也是非常的少哈，真心的特别暖和哈。然后呢，之前呢有好多的粉丝家人问小胖，就是说怕到了冬天咱们这块呢餐厅是否营业，菜品呢会不会少？那么呢，今天来小胖呢就给带大家实拍一下哈。这是什么山？这是五花肉、红烧肉、土豆丸子哈。然后呢，这边还有小炸鱼。这边呢是土豆和豆角，还有肉，还有海带。这个是炒白菜哈。咱们的这个叫什么了？这个黄瓜和鸡蛋，还有那个胡萝卜，然后凉拌土豆丝儿，还有炒土豆丝、玉米、白米饭。然后这个是兰州炒饭，还有小油饼、芋头，然后这个是馒头片，这个还带，应该是中间还带有馅儿的哈。这个是什么？小胖不知道菜粑粑当地特色哈。然后呢，这边呢就是疙瘩汤，还有这个皮蛋粥。看这边呢还有一些小配菜咸菜凉拌菜这块。然后那边呢还有饭后的一个水果。咱这屋里有多少度啊，姐？现在温度26。有没有体温？不体温那个什么温度表啥的，我拍拍。20几？24度。24度24度哈，室温看看24度。然后呢，刚才小胖给大家拍了咱们呢虽然说冬季，但是呢咱们菜品呢一点也没说照比夏天的减少，而且呢咱们业主吃真的就只需要15元，随便吃。咱们的这个餐厅呢是属于自助餐厅，15块钱吃饱吃好。早餐15，午餐15，晚餐呢是咱们自己就是可以随便任意的点一点是这样。而且呢，咱们这个餐厅真的是非常的干净卫生看看这个兄弟还穿着半截袖看大家穿着就知道咱们室内是有多么暖和了。好了，屏幕前家人们，这期呢小胖呢就是为大家分享一下咱们海景阁的业主餐厅一个就餐环境，包括呢咱们这个餐厅的一个室内温度再就是呢还有咱们的冬季的一个餐厅的菜品好了，家人们，大家呢如果有再想详细了解荣成某个楼盘的，包括某个楼盘的一些细节，咱们就在评论区评论好了，感谢家人们对小胖支持，咱们下期节目见，再见。